好的，来自抓住机会，把破绽跑了，中国抗日奇侠横空出世，只要遇到日本人，绝对不会有丝毫的留手，重拳让日本拳王飞出擂台，看呆现场裁判。我们掌声有请来自日本的东本洋贵。那好的，观众朋友们，今天是一场精彩绝伦的中日大战，日本拳王东本洋贵来中国踢馆。那这个小日本子是真的不死心呐，来中国3战3败，但是还想继续。他在媒体面前表示，最大的梦想就是在中国赢一场比赛。即将登场的红方曾经战胜多位日本的搏击高手，当前的战绩27胜7负7次 KO 对手。我们掌声有请来自中国的王志伟。那今天迎战东本洋贵的就是眼前的中国小将王志伟，他是打日本人下手最狠的人之一。和他对战的小日本子，要么断胳膊断腿，要么就血流成河。那现在我们话不多说，比赛已经正式开始。我们看到红方选手红色短裤就是咱们的中国小将王志伟，另一边的这个小日本子蓝方选手就是东本洋贵。我们看到开场之后，哎呦，这小日本子是被踢裆了，那可能是他这个身高不够啊，王志伟的一脚就踢偏了。这个小日本子确实是属于是开局不顺呐。那在稍作调整之后啊，现在这个小日本子已经没有什么事儿了，比赛现在继续。看一下王志伟能用几个回合解决掉这个3战3败的东本洋贵。两个共同的对手都是这个我们的泰斗，在王志伟也 KO 过泰斗，我们的东本洋贵也 TKO 过泰斗，非常重，后中朝，哇，两个人都硬碰硬的，紧张起来，是。那东本洋贵的拳法很重，要小心一点，而且是反架的。然后呢，我们东本洋贵还有上下2段的一个后扫踢，所以呢，你不容易判断。刚才的后中，那看到王志伟的这个出拳打的还是非常猛的一直是压制着这个东本洋贵在打。那虽然说这个东本洋贵在中国是3战3败，但是在他的本土在日本打的还是非常的强的，击败过不少的顶尖选手，但是来到中国就被打得非常的惨。那不知道这场比赛的结果到底会是如何，让我们期待一下王志伟下一步会采取什么样的打法。王志伟还要灵活起来，是转身并拳，但是刚好被躲掉了，是太可惜了。其实可以多做一做，是。那王志伟还有好几招吧？好，转身边拳好的，给迎击。这迎击打得很准啊！王志伟一个挑衅，你来呀，你来呀！其实他的后之前已经在等好了，是打得这是一个陷阱。对方力量蛮大，对方力量蛮大，是他每天都在做那深蹲这些力量训练的。王志伟想打迎击，对方是做防反，两个人斗智。是，那两名选手的这个个头和身材其实都是差不多只是这个小日本子这个脑袋像被炮弹轰了一样，所以显得高一些。那现在王志伟也是没有太着急，没有去拼了命的进攻，也是想去试探一下这个小日本子这一次来会不会留了什么底牌。这一下顶膝，小日本子估计被打懵了，是全接膝，对，而且膝的路线非常的多对方报价下来了，有漏洞了，其实。对，可以注意迎击，转身，其实可以跟个后边拳嘛。是他以前会跟的。故意要玩他，故意来。我的天哪！一拳下去，小日本子直接被撂倒了。王志伟的这一拳出拳还是非常的迅速的，而且我们看到王志伟其实并没有太把这个小日本子当回事儿。打的还是比较轻松现在比赛继续，王志伟现在打算乘胜追击，连续重拳，小日本子要招架不住了。疯狂进攻，这一下小日本子直接被打直了，差一点就摔出了擂台这场比赛王志伟在第一个回合就打得这么精彩，直接解决掉了东本洋贵。那这个小日本子这一次属于是4战4败了确实是非常的丢脸。那毕竟王志伟解决这个小日本子解决的实在是太快了让我们来看一下慢动作的精彩回放。他发了2个陷阱，让对方故意跳进来，是不是
这开始变得有点奸诈，是吧？对对，这太好，这就是变得成熟了嘛。我是觉得是，这就是年轻选手进步的地方。就是纯技术、纯力量的话，对方可能跟他差不多，但是呢，他玩心理战了，是啊，赢得太漂亮了。这个令人非常值得再看的比赛。尤其各位要去揣摩一下这个王志伟他的一个心理战。是啊，哇，堪称今天的最漂亮的一场比赛。尤其是王志伟在顶着对方让对方来打自己的时候，太妙了，对，太妙了。妙了，对。我回去这场比赛我也要好好再看几次了。这些招他在馆里面有用过吗？是挑衅这些？其实我觉得是一种自信的表现。对，就是打时间久了，然后我就很自信了嘛。啊，我可以做随意任意的去做任何动作，挑衅的动作也。现在宣布比赛结果，比赛进行到第1局2分。好的，那这场比赛到这里就结束了。最后，咱们的王志伟也是轻轻松松 KO 掉了东本央贵。那让我们恭喜王志伟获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